是做出那个剧集部分哈，所以这边做两个。那这两个部分的话呢，是我们不是用程式撰，不是自己写的，而是透过 Excel 自动帮我们产生的。好，然后它放的位置一定是在这边的哈，有没有这个地方？它会有个串接，你可以去做编辑。那编辑的话特别注意哈，这个上方请各位自行再加上一些注解吧。那什么叫注解哈？就是将来呢是写给你自己看的，也就是说，如果你将来如果没有加注解的话，那这个程式一段时间你就不知道到底在做什么了。你可以把每个 step 可以记录下来，然后将来的话呢，可以把底下程式对应你会比较清楚哦，原来这个程式在处理什么样的事情。那特色就是前面一定加单引号，那后面的话我自己的习惯是加一个 step 啊，哪一个 step？ 一二三，所以三个动作。那我就把这三个动作对应的程式呢，把它记录下来。那你会发现哦，这边主要呢，慢慢要习惯哦，物件的使用。什么叫物件哦？以后的话呢，我要去控制这个 Excel 里面的所有资料的话，那我可以用 range 刮胡里面的话指向哪一个储存格位置。那不过你会发现哦，这个里面的话呢是放一个文字哦，OK 哦。那另外会另除了用 range 顾名思义啦，是一个范围。它除了一个范围之外，哈，它也可以指一个储存格哦。后面的话，点后面理论上哈，就是放的就是一个方法，方法就做什么事。不过有的时候呢，会是一个属性哦。属性的话，就是说放什么样的资料。这个后面我们细节部会再跟各位做说明哈。它其实物件的使用啊，哇，物件的使用就两个属性跟方法，OK 哈。然后呢，Active Cell 哪一个储存格，Formula 后面就是这个公式，你会发现这个公式其实有点熟悉，但是又不太能够理解。但是有哪些地方不太一样？09有没有？哎，09，但你会发现哦，它前后本来是一个双引号，你会发现它变两个双引号哦，有没有？那为什么变两个双引号？因为它里面的公式的双引号跟我们外面 VBA 这个 VBA 的程式的双引号有没有？它其实是重复了。这个双引号跟这个双引号有没有？如果说你里面又是双引号，外面也是双引号，它没办法去辨识说，哎，到底你的这个双引号是里面的还是外面的？所以哈，如果是公式里面的双引号，它有个规则就是你要把它变成两个双引号，那外面的双引号还是维持一个，哦，这个是规则哦。所以以后如果你要把它改写成 VBA，这个必须要知道，哦，大概是这样了。所以你慢慢。如果你希望能够进入到 VBA 的领域的话，可以先从录制剧集开始，然后了解一下，哎，慢慢去修改哈。那不过录制剧集的缺点就是说，你可能它录下来的东西不见得完全符合我们要的，而且有的时候可能你规则一改变，你可能还是要重新再修改，所以你还是需要看懂里面程式到底是什么意思。OK 哈，大概其他类似这样，它自行再加上那个所谓的这个注解哈。那接下来的话呢，哈，我们就要慢慢进入到什么？VBA 就是因为录制实在是太简单了，就几个动作。但其实一般我们工作上啊，最常还是自己写啦。所以像录制，只是说，除非那个程式你不会写，不然的话呢，还是就自己写算了。那可是问题要怎么自己写？我先 demo 一下啊，待会一样再复制一个工作表，刮胡后面就叫 VBA 好了。哎，那 VBA 里面的话。等一下的话呢，哈，我们会需要产生三个按钮，就是三个按钮，然后呢一个自定函数，那怎么做？首先第一个，我先 demo 给我，这个是自己写的哦，门号底线公式就自动完成。哎，你想说这个跟刚刚有什么不一样？哦，这个是自己写的，哦，那第二个的话，我把它清除，清除也是自己写的，门号的话呢，哈，按下去，哎，结果会一样。你想说？哎，到底有什么不一样呢？其实哦，各位看一下哦，如果用门号公式的话哦，这个里面输出的是什么呢？就是我把一串公式呢，按下它之后呢，丢到这个储存格，并且跑个回圈，让它全部执行完毕。所以底下会需要学会回圈，哦，回圈在程式设计里面非常重要。那简单讲啊，它就是重复帮你执行。那如果是有个固定范围的话，通常会用 for 回圈。OK，那 for 回圈意思说，哎，从哪一个列哈，一直帮我跑到哪一列停下来，就一个范围就可以。所以待会哦，我们要学习 for 回圈。当然，如果你们以前有学过，我看问卷里面有同学学过像 Python，
或者学过 C 语言 C 加加，一样会有回圈嘛。那回圈讲白的就是重复做就对了，只是说那个 for 回圈要做几次，我有固定的范围，你告诉他就可以了。OK， 那第一个哈、哦，第二个的话呢，我们清除就不用讲，刚刚有做过了。不过其实你也可以写一个 for 回圈清除里面的资料。那门号的话，你会发现输出哦，跟刚刚最大的不一样哈、哦，有没有看到？里面放的是什么了？哎，刚刚丢的是丢公式，丢到这个储存格。那这个按钮的话呢，它是呢在我们程式里面哈、哦，先把什么我们的规则先处理完，把那个门号完成的结果丢过来，所以不是丢一个公式哦，而是丢最后的结果到那个储存格里面哦，所以两者是完全不一样的哦，只是说要怎么写哦。那最后的话呢哈、哦，还有一个，所以这两个都自己写的哈、哦，清除哈、哦。然后最后还有一个所谓的自定函数，就有同学会说，老师，那如果我今天呢，我不要按按钮，我希望呢能够像我们之前使用那个函数一样简单，插入函数，可以在哪里呢？使用者定义里面，当然呢，前提是你必须自己在模组里面写一个叫 function 的东西，写完之后呢，才会有。一个哦，这个我已经写完了，所以我先 demo 给看哈、哦。这边有个叫手机，那你会发现哦，这个手机当然在你们现在电脑里面没有，我因为已经写好了，所以我按确定。那它会跳什么呢？它会跳三个电信业者，有没有？就把这个资料给他，门号区码就给这个资料，门号末码就给这个资料。那也就是说哈、哦，它有点像问答，这个方程很简单，就是它会问你。问题总共三个，三个就是三个参数，那他会把你要的手机号码给你，所以哦，这个function哦，不管啦、啊，是不一定是 VB， 其他语言是一样，就是我给他三个资料，他给我最后串接的结果，我按个确定，那你会发现他把最后的结果 return 到哪里呢？ return 到这个储存格里面，所以各位可以看到哈、哦，这个function名称叫function，我给他三个资料。它最后的结果呢，就会丢到这个储存格里面了。好，按确定。那当然呢，如果你工作上哈、哦，假设啦，你每天处理的资料都已经写成function，你就插入函数，大抓按确定，有没有？然后就 OK 了。那可是问题哦，这个是要自己写出来的，不是说本来 Excel 就有了。也就是说呢，它是在 Excel 提供了250几个函数以外的函数，那怎么做出来的啊 ？VBA。所以也就是啊 ，VBA 有点像延伸的功能，如果不存在，你就把它写出来。甚至啊，讲大家比较听的叫外挂，有没有？你就把外挂写出来，它就有这个外挂了。OK， 所以哈、啊，现在有一些公司哈、啊，就需要有人什么写这种外挂，因为每个人都会用到啊。那只要把这个外挂全部写完，大家都有了，大家都可以马上处理完这些事情，那不就不用浪费时间在那边啊、想说这个公式，怎么去下这么复杂的公式，而且有些人还对公式不熟悉，还下半天还是错，那不是很浪费时间的事吗？所以哦，做完之后的话呢，可以把它快速点两下，这样的就大功告成。不过、哦、跟刚刚的 sub 最大的不一样是什么？你最后还是要自己点两下，所以呢，在function里面没有回圈。也就是点两下是自己要跑回圈，那透过那个向下填满功能帮你跑完哦。OK， 那跟各位讲哦，这两个东西就是VBA 最主要的功能，一个叫 sub， 这个叫 sub， 这个叫 function 哦。所以写完之后的话，它长得就类似像刚刚各位可以看有没有？那聚集录下也是 sub， 那我们刚刚写的东西也是 sub， 一个 sub， 两个 sub。那一个function有没有？ function 的话一定写这样。那前面的 public 啊，其实可有可无了，没有 public 没关系。public 意思就共用了，你要不要跟别的专案共用？我因为现在只有一个专案了，所以 public 其实不重要，可以把它删掉没关系。那可是要怎么做哈、啊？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就来看一下啊做的方式啊。所以第一步的话，我们先讲 sub， 待会再讲 function。首先的话呢哈，先来了解一下。这个公式怎么丢进来比较简单？那其实第一个哦，如果你要写这个好了哈，假如说我要写门号底线公式的话，特别重要一，请你切换到 Visual Basic 好，所以特别注意，可能今天的这个课程难度就会向上提升了，因为你们就进入到所谓的开发人员的领域了哦。
OK， 所以请你要心理准备了。哦，开发人员，哦，会不会有点压力呢？哦，其实我是觉得还蛮好玩的啦。但我，其实根据统计哈，这个女生担任那个工程师的比例实在是少之又少，大概不到一成呢。哦，所以如果有想要成为工程女生或想要工程，应该就会非常吃香了。哦 ，OK， 好，那切到 Visual Basic 一，好。二的话，我是建议哦，你可以把这个环境哦稍微缩放一下，缩放之后的话呢，那我们就可以开始写第一个。那特别注意写的方法，我把它 delete 掉。第一步的话呢，请你在模组里面，你可以写在刚刚的句子里面，或者是说你要再重新产生一个新的模组也没关系，按右键插入一个新的模组，写在另外模组都可以。我是把它写在一起好了哦。好，那写输入什么呢？门号。空一底线哦，公司按 N 直接离开就可以，或者向下也可以。那你会发现它会自动帮我产生刮弧跟 End Sub。接下来我就把程式这边可以把它拉过来一点点，意思就是说我希望哈、在这边按下它，它帮我做什么事，把公式放到这个储存格里面。这个动作呢，把它执行的话，那接下来特别注意哦，前面哈、慢慢你要学一个物件。这个物件的名称、就是储存格，哪个储存格呢？对应到的储存格，那它的那个、名称叫 sales， 好，所以这边打一个 sale， 刚刚应该有看过吧 ？active sale 就这个、只是说呢，加 s 的话指的是这一整个工作表里面的所有的储存格，所以我要刮弧跟他讲说哪一列呢？我要第四列，所以这边输入四，哪一栏呢？那我可以跟他讲，不过特别注意哦。Column index 你可以用数字输入5，不过用5好像有时候要算哦，尤其后面的栏位啊，像 U 的话是多少，你就 A B C D 哦，太麻烦，所以哦，另外一个方法就是你可以用字串，哪一栏你可以这样子，等于后面的话你先加两个双引号，意思就是把后面的东西赋予到前面去的意思，所以这个意思是把里面资料清空。但我们是要丢个公式哦，所以你待会的话就怎样，把公式放到这个双引号里面就 OK 了。哦，不过请各位要慢慢有个观念哦，这个等号哦，请你把你以前学数学的观念哦，把它更新一下。这个等号不是你以前想象的等号哦，这个等号是把后面的东西赋予到前面的意思哦。OK 哈、那我们要赋予什么呢？把刚刚的公式，什么公式？就这个公式，把它怎么样？复制一下，取消，再把它贴到哪里呢？贴到那个，再切到这个储存格哈，贴到这个双引号里面，贴上就可以了。可是哦，我刚刚有特别强调一点，就是说哈，这个地方呢，要特别小心什么呢？因为我们 VBA 的双引号里面的东西就是字串。那你会发现呢，它里面也会有这公式里面呢也有双引号，所以呢，如果你把它点开，你会发现它马上出现错误。为什么错误呢？因为哈、它不知道这个双引号到底是 VBA 里面的双引号呢，还是公式的双引号。所以怎么办呢？记得、如果你要贴上之前哦，要先做一件事情，把什么呢？把这个双引号哈、前后就一个双引号里面的双引号一个要变两个。但是哦，我是建议啦，当然你现在可以这样一个一个嘛，看到双引号给它变两个，但是这个方法比较容易做错。我是建议各位可以用另外一招，就把这个公式怎么样，直接剪下哈、先放到记事本，记事本应该找得到，附属应用程式里面哦，把它贴上，做什么方法一定不会错，编辑什么取代不就好了，一个。变两个，这样不就好了 ？OK 哈，尤其你公式很长哦。其实我之前是傻傻的，一个一个慢慢去加，但后来发现，怎么程式还是会容易出错？后来我就想这一招之后，从此以后再也没发生过错误。取代有没有？然后呢，把它再复制，贴到我们这个地方，贴上，这样子移开哈、就保证不会错了。哦，这一招值得学起来哦，这也是我想出来的妙招。OK 哈、所以如果你看到网络上影片有人跟我做一样的动作，应该是他学我的机会
比较高，因为我没有看别人的，我这是自己想出来的方法哦。啊，所以再来的话，你就把它执行。哎，有没有发现，他就把公式丢到这个储存格了，意思就是说把后面的东西丢到这里。但是问题来了，哎，现在只有一个，哎，那我后面怎么办？哎，下一步就是要加一个回圈，回圈跑完全部公式就 OK 哈。所以请各位试一下，来画面再还给各位试一下。哦，先产生在刚刚的录制聚集底下哈，再产生一个叫门号，我这边叫底线公式的一个 sub， 哦，就直接在下面写就可以了哈。那另外的话，聚集哦，请各位自行再加上注解哦。